天仙佛菩萨呢的慈悲啊，暗中庇佑着我们之外，那当然呢天事人办，但是人办天事要天助所以除了仙佛的庇佑，暗中打帮助道之外，那最重要的还是要看我们每个人对于责任跟使命承担的那一种愿力，因为天不言地不语那唯有借着人能够代天宣化，替天行道。所以说呢我们要用我们实际的行动呢来做一个最好的表达最好的表达。因为呢这一个祝祷文来讲，也就是一个祝愿一个祝愿，愿力的愿那当然呢要成就别人，也能够成就自己。那无为也要从有为起当然我们所讲的都是无为而为，但是你没有有为，哪来的无为呢所以今天这个健开讲师慈悲呢，在这整个过程当中我们如何能够了自己的愿，我们如何来协修讲办学，他讲得非常的实际，那么也讲得非常的好。那希望呢我们能够借着这一种的启发，那能够心动不如马上行动的在自身当中呢，能够以行动来表达那除了可以拯救自己之外，也可以拯救的这一个兄弟姐妹。所以我们在三朝普渡，我们因为普渡得到，也希望我们能够来普渡。那么普渡不是为了救治众生的生命而已，我们也能够最重要的度化他的慧命，让他真的能够离苦得乐，不用在六道轮回的这一种生死。这是上天人师德呢降到最主要的这个宗旨。那我们呢要把这个宗旨能够表现得淋漓尽致呢，那唯有就是要我们健开讲师晚上跟我们慈悲的内容里面阐释得非常的详细。那我们何尝不是要依照这样呢付诸在我们每个人的行动，度人，然后要成全那这样呢救人就是要救上天嘛不是说救了一半。所以我们度人之外，要把自己所学习的知道的能做的会做的如何再传递给我们的兄弟姐妹那这样可以代天宣化，替天行道。到最后，因为众生是我们的贵人，我们也是众生的贵人所以说呢到最后呢，我们大家都能够这一个了愿能够达到最后的这个落叶归根那还有几分钟的时间呢，或许想听各位浅显大德晚上所听的体悟呢，是不是能够分享一下？有那个浅显呢愿意来分享今天我们聆听讲师慈悲的这种祝祷文的心得呢能够来分享，给大家鼓励一下。那就请思婷。是的，谢谢点传师慈悲，也谢谢健康讲师今天讲的很丰盛的内容。那后学会有很多点都有一些感触。那其中有一点就是健康讲师说要
常常到佛堂专心听课，因为每一堂课就算是同样的题目，不同讲师还是可以讲出不同内容的。后学觉得建凯讲师讲得很对哦。然后啊，他说，我们修心啊，修简单心。后学也觉得，对啊，我们就是要把心修的简简单单的，不要太复杂，也不要太去在乎那一些外表的，有这些外表虚华的外表，他们是非常短暂的，只要修一颗简单的心就好。后学大概讲完了，谢谢点传之慈悲，也谢谢建凯讲师。感谢诗婷还有其他浅显来分享晚上的心得吗？那个浅显，之前有在线上吗？之前有在线上吗？他离开了。应该还没离开。离开。那个食品，离乡呢？离乡。良师慈悲哈，我觉得建凯讲师他讲的非常好，真的是做每一件事情，唯有身历其境才能够有印象。我们每天，因为后学可能听课也不是听的很多班次后学都没有机会去参加，没有办法去听，不好意思。但是其实说每个讲师真的讲的都不每一个课程哈，因为后学有时候会上线上去听一些课，每个人分享同样一个题目，分享的真的是不一样。他每个人因为每个人的感受不一样，分享出来的一定都会有他自己的感受。所以建凯讲师刚才讲的是真的是非常的棒哈，觉得他讲得很好，谢谢。非常感谢李香哦。那个美惠慈悲，要不要分享一下呢？线上吗？在线上吗？美惠。良师慈悲。好，晚上。今天后学没有很专心听，很抱歉。但是最后一首歌呢，后学就跟着妈妈跟小孩一起唱，然后我们就觉得非常的开心。谢谢讲师，谢谢李老师。感谢美惠了哈。那当然呢，对整个晚上的课程呢，有听到的部分呢，应该也相当的感动才对。那当然有这一种机会呢，我们能够好好的学习。那还有一个浅显来分享一下嘛。点个。莲师慈悲哈，建凯讲师慈悲哈，各位浅显讲师慈悲哈。今天后学听建凯刚才在讲其实后学还是有一点感想，不晓得他讲的实在是太棒了哈。不过刚才建凯有建议我们那个祝祷文呢，你要背起来，可以晚上睡觉的时候呢，可以默念一次，早上起来呢也可以默念一次。今天或许有那个经验说像那个修道修心篇也是一样，或许以前不会去注重导师的讲训那个词性后来发现其实呢导师的词性呢，他都在激励我们在修办道当中呢，我们的道念一定不要
不要去失去。如果你悼念要不失去的话呢，可以多背一些老师的词信，像刚才建凯分享那个修道修心篇里面的内容呢，或许都把它用照相机照起来。晚上的时候呢，如果忘记了呢，可以打开那个相片，背一次，久而久之呢，老师的词信呢就在我们的脑海当中，一方面激励我们，一方面也可以承前照新的时候呢，你有时候会用到，或者是在讲课的当中呢，你会增加一些灵感去应用得到。就是或许的感想。好，谢谢各位。感谢领任慈悲了哈，还有一个浅显吗？还有哪位浅显慈悲？再分享一个，因为我们也接近要诵经的时间了。这个是慈悲哈。对，好。这个是咱这个讲师，咱各位浅显大家好哈。今日咱后学感觉讲年轻人哦，就是要像建凯这么有勇气，来带动、来鼓励、来深入学修讲办行的一些课程，跟在道中的那个幸福跟幸运哦，分享这些内容，真的让我们大家都有感动说，难得一个年轻人哦，能在道中愿意走向我们道中的修办道，真的不容易。那或许今天晚上也难得有这个机会，跟各位分享，也鼓励说年轻人的这些千学们哦，大家一起为，就是说借这个机缘能参加我们这次的那个白养修办道的一个殊胜的机缘，预祝各位大家欢喜充满。谢谢点灯师，谢谢各位浅显，谢谢。今天呢非常的感恩啦晚上呢有那个马来西亚呢这一个美来浅显呢，他知道我们有这一个明德班，所以他也来参加了我们今天的明德班啦非常的难得，因为美来浅显呢在马来西亚呢是一个相当出色的前辈者他的虔诚对道的那一种虔诚呢也值得或许来学习那当然呢也欢迎往后呢美来浅显都能够上线也可以来指导我们慈悲那或许在这里有一个请求，就是说我们在线上的各位浅显大德，针对我们在明德班呢能够再鼓励更多的浅显能够来共襄盛举，也借着这个机会呢能够好好的学习，尤其平常不能到佛堂去学习的，我们也可以借着这个视讯虽然时间不长，但是呢对我们的启发呢其实是很大的所以是或许在这里来请求各位浅显，私底下还是要继续不断的来鼓励我们的浅显大德。那晚上呢就到这里或许最后祝福大家身体健康能够圣还如意。那也感谢我们建凯讲师的慈悲，感谢你晚上丰富的心灵的这一种层次呢，让大家能够提升了不少，对于修办当中呢能够非常大的这种鼓励，感谢你，尤其你是年轻，对于对道的体悟呢能够好好的在来鼓励更多的兄弟姐妹。那我们下一次呢是在3月29号是六度万险是我们右少讲师慈悲，这个都是年轻的
那好，最后祝福大家感恩。好，那我们现在第3大众请起立，向无极拉姆行3鞠躬礼，前道1鞠躬，再鞠躬，3鞠躬，感谢点人师慈悲鞠躬，感谢讲师慈悲鞠躬，分道1鞠躬，再鞠躬，3鞠躬，感谢点人师慈悲鞠躬，感谢讲师慈悲鞠躬。好，点人师领任，各位执掌各前贤，大家晚安。等一下接着诵经。大家晚安。感恩，大家晚安。感恩啊，感恩啊。